你不是拉人头的事业，你拉人没有进来没有用的，啊，他没有购买产品，你是没有任何业绩的。其他公司一进来必须买产品，而且每个月必须买产品，所以你进来哈，你就做冤大头了，他也不用教你了，固定要买的。安利没有固定要买产品，但是发生一件事情，有些时候比固定消费花的钱还多。为什么？各位？产品好，产品好，爱用啊，质量好，产品种类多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对，你用完这个还要买那个，是不是？对。如果你光卖一个饮料，对，神经啊，你会买一堆啊？不会吧？有啦，那就逼你买一堆嘛。对。以前有个叫买9箱送1箱，我算了一算，2个礼拜喝完1瓶，要喝3年。所以这叫做老鼠会，不该买那么多，叫你买那么多，对吧？对。安利有没有规定要买很多东西啊？没有。啊，如果谁骗你，把你糊弄进来，啊，你一点都不倒霉。160几块交了，1000个字退费，安利公司把钱退给你，礼盒不会还给公司，是你赚到了。但是，所以有一件事千万不要做哈。很多其他直销公司跟你讲说，哎，我们交换一下好朋友嘛，你加入我的，我加入你的啊。如果你做了哈，是天下最白痴的事情，因为他加入你的，到了年底他1000个字公司把钱退给他，礼盒还保留的，他赚到了。结果你每个月花个200-300块美金，啊，还不能退的，啊，所以说千万不要做这种傻事啊。好，接下来，自用完之后要做的是 share 而不是 sale， 啊 ，sale 上门了，对不对？好 ，share 是进门。share 是进到人家家里面去，跟人家聊天，再把这个产品的资讯分享给他。share 是敲门，哎，要不要买东西？有没有？好 share， 我的英文不是很好啊，但是大概知道就好。share 不是 share， 啊，分享啊，如何分享？如何分享？聊天分享，不要一坐下来就给他讲安利。安利这2个字，我们非常光荣哈，但是要面对现实，因为有很多人啊以前被人家折磨过，听到安利这2个字会比较敏感一点啊。但是纽崔莱 OK， 雅姿 OK， 啊什么都 OK， 但是安利呢，我不是说你不要讲安利，不要一下子一坐下来讲安利。但就像我当初还好我这个够仁义的。当初我第一次进教室，一看到安利2个字，我腿就软了。我说完了，怎么是安利呢？啊！但是真正了解之后呢，啊，觉得哇，这个事业还不错嘛，没风险啊。对我以前做生意的，所以对这个风险2个字有非常大的这种刺激哈。他感觉没风险才开始参与，啊，但是真正的看懂要做安利是7年后的事情。如果7年前好好干安利的话，皇冠大师，皇冠大师。这个，总而言之，不要怕拖了时间，不要怕失败，做安利是缘分，缘未到，你要起来是起不来的。啊，你没有看懂，我也跑了好多其他公司，跑来跑去的，后来才知道安利是最好的。对一个人不太懂直销的情况下，有人说好，你会不会去看看呢？会的。有人说我可以做中国市场的，要不要去看看呢？但是哈，我常常跟我会员讲说，我们不是做生意，我们是做事业。生意是先赚一票再讲吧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直销可以跑的，对吧？做事业是一旦做下去，这一辈子就不用什么烦恼了，就是保障。啊。凭什么有保障？凭什么不用烦恼？因为公司的实力啊！我以前先看制度啊，制度好去做，不对的。先看公司的实力，讲话有没有信用，对吧？最怕都常常换来换去的，都很糟糕。第2个是什么？产品，因为只有产品被人家需要，产品真的好。真的便宜，你的客户才会一直买下去。各位相不相信啊？对。你说这制度再好，
我东西不好，你要用两三次就不会再用了。所有的赚钱都需要交易，对不对？你没有交易，光有人，你有1000个人有什么用？对吧？所以我们在温哥华这边最了不起的一件事情，我们这边10个人可以当100个人用，因为在这边来讲，消费能力都很强的。在中国有80%是用不起安利的。那些乡下人，你看一罐那边基本工资是差不多1500左右，基本工资啊，一罐蛋白粉要多少钱？290啊。我说小罐的290，我们同样的400，我们是都5毫克，才多少？才啊？算30好不好？30乘以6多少？180。但是我们基本工资多少？我们基本工资，我们这样算好了，我们这边的基本工资也是1500左右吧？基本工资，我们一罐蛋白粉多少？是29，那边是290，你说我们这边买不起？所以现在还没用蛋白粉的，现在有用蛋白粉的举手一下。因为我这样喊的话，大家有些不敢举手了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你还买不起蛋白粉，我看你的车子能买很好的车子，房子是很好的房子，说吃点营养品，说吃不起，说太贵了。你知道这房子将来是谁睡的？还不一定你跟老婆睡的。吃到自己吃下去了，你才可以跟老婆睡得比较久一点，是不是？你孩子叫你爹叫的比较久，不然叫别人爹了。我这次昨天才从中国回来，听了多少人忽然就没有了，死翘翘的男人，倒霉的是真的是男人，很少听女人忽然死翘翘，都是男人。所以今天来听课的男人啊，是福气啊，真的福气啊！先把自己的命顾好。我常常跟朋友讲，你来加拿大是来保命的。在中国，你看你喝酒应酬、抽烟的。我在中国最怕去一个地方，厕所，包含机场这么高级的地方厕所，进去出来我呛到了，我只用嘴巴呼吸啊，不是用鼻子呼吸啊，会呛到。为什么？烟太重了，没有人在这里面抽烟，已经是烟在里面已经成精了，在里面，呛死了。所以我在想说，为什么中国人这个地上痰那么多？我看烟抽太多。来了这边，中国买1条的烟，这边就只能买1包，所以这边那么贵的烟啊，所以抽烟抽少了，而且没人跟你喝酒应酬，对不对？share 要自然之中。什么叫自然？各位知道吗？就是找到他的需要，有没有？所以聊天是有艺术的。我们在聊天的之前呢，一定要做好一个工作。什么工作？自用之外，要学习，多听录音，学习产品的知识、产品的搭配，还要学一样东西。各位一定要学的，面诊。看脸相来看他疾病，不然你有什么话题跟人家聊天？你只能聊报纸上的、新闻上的一些八卦而已。你们会不会察言观色？你们会不会望闻问切？如果没有这个，你想做安利，你想要帮助别人，很多人都口口声声做安利是帮助别人，帮助别人，你凭什么帮助别人？人家问你一个糖尿病的，刚才没有人举手，怎么搭配？没举手，你怎么帮助别人？我看是只有别人帮助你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找到人家需求，你必须先了解如何聊天，看看人家长，比如说有没有斑啊，有没有皱纹啊，有没有痘子啦，有没有秃发啦，有没有秃肚子啦，有没有比较胖啦，是不是？望闻问切呢，有没有小孩呢？父母怎么样呢？是吧？你聊一些健康的，聊一些美丽的，聊一些未来的，聊未来做什么？下危机。为什么现在人你跟他叫他吃什么，他不吃？为什么？他没有危机感嘛。所以下危机是最好的聊天话题。我告诉你，我16年前来的时候，1块钱可以买12根玉米，现在只有3根了，大豆花只剩1根了，涨几倍了？你带来多少钱呢？所以刚才黄大师讲的，活钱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带多少钱啊？我相信在座各位再活个40年绝对不成问题啊。每15年涨30%。